大家好，我是健康常识小记，您的健康大小事都是我的事。那我们是不是有提到说，其实在我们脑当中有一个掌管记忆非常重要的小小的很像海马的东西，它就叫做海马回。那每一天我们会发生很多事情啊，那什么事情可以被存下来，什么事情它不重要被判断筛选掉，这都是由我们的海马回来做。那我们的海马回呢，它会短暂储存当天的一个记忆，可是在我们睡眠的时候，就意识不清醒的时候，它就会把当天暂存的这个记忆容量移到我们的长期记忆，叫做新皮质。所以呢，我们的新皮质储存的是长期的记忆，而我们的海马回储存的是当天短暂的记忆。而在晚上，我们在睡眠的时候，我们海马回在交换这个记忆的时候，它会分泌一个东西，叫做脯氨酸。那这个脯氨酸呢，它是一个兴奋剂，所以在一个很兴奋的状态之下，它会加速我们这个新旧记忆的一个交替。可是因为脯氨酸呢，它在写这个记忆的过程当中，为了不把我们的一个记忆覆盖住，它就会又分泌一个东西，叫做贝塔类淀粉蛋白。而这个贝塔类淀粉蛋白呢，它是会保护我们的记忆在写的时候呢，它不会被移除掉。可是它不能一直长期覆盖在我们的神经元上哦，因为它如果一直覆盖在我们的神经元上，我们就没有办法再记忆新的东西。所以在睡眠的时候，当它写完的时候，我们身体就会进行一个反应，就是它会把这个贝塔类淀粉蛋白把它清除掉。所以每一天呢，我们的脑细胞就是透过这样子的一个机转去写下我们的长期记忆。那各位可以想象，如果我们有一个不好的生活习惯，比如说睡眠品质不够好，或者是常常熬夜，甚至是上夜班，那在该休息、该移转记忆、该移去那个蛋白酶的时间，没有去做这种事，那噩梦就会发生哦。所以呢，失智这件事要预防，一定要从我们的好的睡眠开始。